为中国现在的整个的情况啊，是男孩子比女孩子多，对，我就要说，而且多了，已经超过了社会的警戒线，上千万，上千万。对，他这个文章里边其实好像也提了，有是多少1700万，是还甚至更多，就因为在这实际上是剩男比剩女更多，更多。可是为什么就是说我们都在讨论剩女的现象呢？这很有意思，就是说大家认为剩女是最不应该发生的现象，剩女不结婚是错的，剩男他是不是不得已？这个、我觉得这个思路完全，这个美国人思路跟咱们不一样。嗯，咱们这儿的，我相信啊，就我估计，妇联他谈这个问题啊，就是非常同情这些剩女。哎，他有，就说你年岁挺大了，而且这些人有的人很苦恼、很苦闷，这样的故事我也知道，有自杀的。有一时神经出毛病的，进安定医院的，有各种各样的情况，所以他写各种的文章的目的就是给你们出各种主意，你们不要把自己啊终老家中，不要搞得一生就是从心理到生理上都非常的不愉快。是，我相信妇联是这个意思。是，可是按他这个引的，那个优生学在中国根本没有那么重要。对，在中国根本就没有，哪有那么多人写。可是他除非他是编出来的哈，否则的话，在这种妇联的杂志上就看到这种，就是说我看的是英文的这个原版的，也不知道他翻译当中是不是强化了这种就是歧视性的词。反正他这个也是劝你，就是说为你着想，帮你赶快找到。可是他说的就是说你不要演太高了，你不要这个，就是说你如果万一结婚了，你也不要轻易离婚，要男人在外边风流，你要找你自己的毛病，你不要先挑大的。他是这个，这个就是我刚才说的原因呢。中国的越是高级女性，她眼界越高。为什么她找不到？她如果没有成就，对，是不是？如果她没有钱，现在这个女富豪，对，就所谓富婆，这话都不好听了，也是很难找到对象。对，高层的女性和最低层的这个男性都被剩下了。对，现在，然后这个其实，在钱钟书的那《围城》里边都有一个人物叫苏小姐，我不知道你们记得不记得。对对对对，是就是说这种海归嘛，那时候年代的女海归，她说最找不着了，就这种，她只能找谁呢？只能找洋人了，因为这中国人这男人就谁敢啊，就没有这个自信说我要找这么一个，我怎么办？